生活光联系，早安，你好，我是 Jocelyn 慧敏。今天我们来聊聊关于打呼这件事情。今天呢，同样的还是请到了马大医药中心的呼吸系统专科医生福茂恩副教授。Hello Dr. Ernest， 早安。Hello 慧敏，早安。是我们先来聊聊关于睡觉打呼这件事情啊。我觉得很多人其实都有这个问题。一般上呢，它其实是发生在睡眠的哪一个阶段呢？其实我们在进入深眠的时候，大多数都会发现到会有打呼这个症状。那么因为在深眠的时候我们的全身的肌肉张力是属于最轻松的一个状态，这个情况是人体很重要的修复期啦。那么可是上呼吸道的肌肉在这时候也处于这个状态之下，就是最轻松的一个状态。那么肌肉开始松弛，引起呼吸气管道变狭窄。当空气流过狭窄的气管时，我们的松弛的上呼吸道肌肉会同时颤动，就会发出打呼的声音啦。那么声音的大小呢，是来自这些因素的相互作用。很多人都以为打呼是跟体重有关，但是这可不一定的只要你的上呼吸道是先天属于比较狭窄的，打呼的机会率会相对来的高。这个状况也是亚洲人比较普遍，所以不要以为你的体重没有过度的肥胖，那么你不会有这个问题。另外有鼻窦炎的患者，因为上呼吸道变狭窄的关系，也因此会有打呼的症状啦。今天解答了很多的一些疑惑。那其实有些人说我今天特别累，所以呢才会有打呼的这情况，其实这样说法成立吗？可能我们所提到的是跟你的深眠有关系啦。你的深眠发生的一些问题，就是可能你在深眠时候短暂的停止呼吸缺氧，所以你的修复期被影响了，隔一天起来的时候会觉得会特别疲累。I see. OK， 那其实好像睡眠的这个姿势会不会影响打呼的呢？我们说平躺会导致更严重的打呼，因为这个姿态会使到我们的舌头在肌肉松弛时倒退，那么造成我们的呼吸道变得更狭窄。我们都会建议有打呼的人尽量侧睡，不要平躺。那其实很多人也是会担心说，打呼其实会不会越演变越严重这样子，甚至是可能到时候研发成睡眠窒息综合症呢？所以目前为止，如果你的打呼纯粹是发出声音而没有窒息的症状呢，那么医学专家相信这不会带来什么不良的长期后果啦。但是如果你打呼时有窒息的症状，很大的可能性他可能患有睡眠窒息综合症，这是需要被诊断和治疗的。如果不治好的话可能会带来我们所说的一些非传染性疾病啦，例如说心血管疾病中风高血压等等的。继续留守我们的生活瓜内集，好，我们再跟大家呢继续去聊聊关于睡眠窒息综合症。如果你喜欢我这一集影片，请帮我按赞和分享给你所有的朋友，记得要订阅，我们下次见哦。